跟来的尾巴都处理干净了。少主放心。嗯。糖糖。啊！帅哥，你谁啊？我是白雪啊，姐姐，我回来了。哦，原来这些年你是去和亲爹学本事了呀，好事啊！糖糖，我来时听说你在招人做戏，你看我可以吗？糖糖，我什么糖糖？叫姐姐。